进入程序员这行20年，从2015年左右，程序员开始涨薪水。看过太多水涨船高的故事，而如今一切都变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顾颖琼博士。众所周知，新冠期间大放水，很多资金冲入高科技行业，结果就是程序员的工资到了每年40万、50万，薪水都不稀奇。新冠之后涨利息，市场缩水，大家都开始恢复以往生活，高科技公司也开始裁员增效。从2023年初开始，一切都改变了，高科技领域的工作机会很少，甚至连哈佛计算机毕业都找不到工作。而今天我看见一件更稀奇的事情，华人资深程序员面试之后居然主动提出降薪来吸引公司录用自己。我觉得这个华人候选人其实很聪明，目前经济形势不好，只能委曲求全，只是害怕华人们都这么卷，最终还是害了我们自己人。